人间其实无色，一笑倾城不敢。是属于换了魂魄，傲娇天真有恋。都说独占世间宠，世间哪有清欢啊？手一翻胭脂乱，马蹄之下百花残。戴王冠披锁链，眉眼用婉用冷眼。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个出镜妙不妙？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个出镜妙不妙？活出自己就好。你后半夜又喝酒了，连着2晚休息不好，还喝酒，很容易得头疼病的，轻则口眼歪斜，重则七窍流血而亡。你要是想完成你说的那些事儿，你要好好保养自己的身体。你笑什么？我知道了，我以后一定注意。难得见你说话这么温声细语的，平时对我那么凶，动不动就威胁我。你呀，也是个欺软怕硬。我这是怎么了？快点！出什么事了？将军，义华大营那边攻过来了。居然有这么多人！万家贵这次得到了钟玉琪的支持，麾下聚集了10万大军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些，仅仅是前锋而已。10万？怎么，盼着这些大军将我碎尸万段，你好与你的旧情郎重逢？怎么一说到万家贵你就喝上醋了？喝什么醋？我只不过想提醒你，这万家贵看似来势汹汹，不过都是些土鸡、瓦狗而已。你若是心存幻想，恐怕这幻想得破灭了。你倒是对自己有信心。哼，我军中的将士与我生死与共，只要我们齐心协力，定能所向披靡。而反观万家贵，东拼西凑来的人马，各为其主，不堪一击。你说的这么趾高气昂，当初还不是他把你打出荆州城的？懒得跟你解释，什么都不懂。胜败乃兵家之常事。兵法我是不懂，但是我知道，这回只会比上回更凶险。
上回你还可以从荆州城全身而退，但这次庆州若是失守，担心起陈文德来了。行了，该看都看了，你也该进去做夫人的本分了。来，你要干嘛？你个色胚，登徒子，这可是大白天的，你发什么疯？你有本事去找那些青楼女子，别来招惹我。你身为我夫人，伺候我怎么了？ 但你答应过我，不勉强的。啊？我什么时候答应过你啊？我是不想勉强你，但我发现你没有为人妻子的自觉。这就是你身为夫人的应尽之责。什么意思啊？你不会连缝袜子都不会吧？这是基本的女工。 给谁缝袜子？给我的将士们呢？那我的将士们，穿上你做的袜子，穿在脚上，暖在心里，定能将士齐心，立刻强敌。你疯了吗？我看你现在是头脑发热，神志不清，都开始胡言乱语了吧？没有啊，夫人，那为夫我精神抖擞，清醒的很呢。你手下的将士没有5万也有4万。 你让我给他们做袜子，你不如杀了我！哎，什么杀不杀的，说话不吉利，以后不能这么说。你我的好日子还在后头呢，别废话了，现在就给我做袜子。你笑什么？夫人，这刺绣的手艺，别出心裁呀！你还敢嘲笑我的针线活？你手底下一共4万多人，4万多双白色长袜，我就算每个只绣6针，那也得累死我。这可是你当将军夫人的本分。哎，还是说，你更喜欢侍奉夫君？哎，小五，把这些袜子送到耳房去，我今晚在那儿睡。是。怎么，又要跟我分食而居啊？倒也不是担心你能对我怎样，就是那些袜子会把我折磨死了。今日做不完，可以明日接着做吗？啊，再说了，这是为了彰显攻先士卒之意。你也可以让你那些不好，险些又被他的苦肉计骗过。可以由你带着你那些侍女，你们一起做。但是
府上加起来也不过7、8个侍女。那你也只需要做8中之一了。慢慢做，总能做完的。哎呀，天色已晚，早点歇歇吧。凤阳，潘家贵。你呀，牙尖嘴利，也就睡着了还可爱的。来得如此迅猛，让我试试，到底有多少斤两。摩羯人呢？还在睡。还在睡。平日里好吃懒做惯了，让他做点袜子，这就累着了，越来越娇贵了。这还不是将军您给宠出来的？好啊，2路包抄了。我手下的将士们，个个都是虎贲勇士。万家贵凭着人多吃下我庆州，痴心妄想。将军，这战局的结尾
马上就要大获全胜了，让儿郎们各自发挥去吧！你说的真的假的？那当然了，在家乡啊，3、4个婆娘都不在话下。是吧？哎，那好吧啊！哎，你上次也这么说的。又输了！来，拿来吧你！还在这玩？赶紧给我抬走！快点！乱跑什么？问将军，不必多礼，去吧。将军，有几个援军将领在城里喝得酩酊大醉，还四处闹事，调戏民女。岂有此理！军情紧张，今日失败还敢如此嚣张放纵？凤瑶娘子。夜深风寒，将军要当心身子才是。这几日你日夜操劳，清简憔悴了不少。我无所相助，刚刚炖了些鸡汤放到将军的营中。将军入睡前喝些暖暖身子吧。辛苦你了。若是想救出莫喜，必须得整合全军，令行禁止。将军也在为此事烦恼。将军如此神情，必定认为闺阁女子不懂兵法。我只是看书时多少接触了些兵家之言，虽说上阵杀敌不敢，但行军用兵之道，还是略懂皮毛的。你今日莫非是为我指点迷津而来？指点迷津不敢，无非是有些个人的浅见。将军可曾听闻孙膑训练吴王宫女的典故？你莫非是要我学那孙膑，三令五申后违令者斩，以此震慑全军？我军各部来源不一，将帅一心，军事不调，想必军令也无法通行。若是想扭转，恐怕得从肃正军纪开始。但这么做的话，应该会得罪各个援军背后的势力，与将军的仕途不利。原就听闻你是才女，没想到还有这般见识。不过你也未免太小看我了，更不用说这种话激我。我只是想尽快的救出莫喜，所以想法未免会有些偏激。将军若是觉得我说的有理，可以稍微缓和些，不必操之过急。大敌当前，无需瞻前顾后，即便有所隐患，也顾不得那些了。就是在拿仕途去赌，哪怕是赌赢了，以后的名声也会大不如从前。我家小娘子呢？都歇下去吧。这么早便回来了？哎，姓万那小子没胆应战，没意思。你又要做什么？我都辛苦半天了，你还不得犒劳犒劳我？
偷懒，都霜降了，又是扇风又是做袜子的，折腾的没完没了。我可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这么得寸进尺，我可就怎么着？我可就不干了。你府上有这么多人，非要折腾我这个将军夫人。哎呀，让你扇个扇子你不乐意，让你做个袜子你不情愿，你心里想什么呢？啊，还想着我那个手下败将呢？你怎么老是三句话离不开万家柜呀？我还真没见过有人这么喜欢给自己戴绿头巾的。你。反正你知道谁是正经夫君就行。姓万那小子想抢我夫人，痴心妄想。对了，带上你那些袜子，跟我出去一趟。又要做什么？巡视军营。谢谢夫人，谢谢小娘。将军说了，夫人慰劳我们将士们，亲自给大家做了些袜子啊！大家伙排好队，不要抢。谢谢娘子，夫人亲手做的。谢谢夫人，我也有啊。夫人的手艺没得说呀，我们穿上真是足下生辉，是不是？是啊，足下生辉。你们这帮兔崽子啊！这穿了夫人做的袜子，骨头都要轻3斤了。穿上夫人做的袜子，我们万死不辞。夫人给你们绣着莲花，佛法里有祈福之意，保佑你们平安凯旋。平安凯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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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平安凯旋。将军和夫人如此看着我们，别的不说了，上了战场，我们一定奋勇杀敌，得胜而回。得胜而回，得胜而回，得胜而回。好，得胜而回。臭小子们，穿之前把脚洗干净了啊！怎么了？没想到你还挺能扯谎的。我没扯谎，这莲花绣确实是有忽悠之意。可你跟他们说是我亲手绣的，他们听了感动不已。我根本就没那心思，何必白费人情呢？将士们，恶战在即，这一双袜子能够提振士气，何乐而不为？你和那些侍女们得多多感知。还要做啊？当然得做了，这万千将士们都盼着呢。将军，您为何非要逼夫人亲自做女工？吓唬吓唬他。那么多双袜子，哪能指望他一个人呢？让他多忙活忙活，就不会琢磨着怎么逃跑了，也不会惦记那姓万的。可属下觉得您这是在暗中报复啊！而且夫人她是吃软不吃硬的，您这么逼她，她只会越来越生气。反正他也不喜欢我，再生气又怎么样？去发袜子去。是。
错，士气可嘉，配合也比先前好多了。大家先去用饭休息吧。都退下吧。万将军私自处决援军将士，这样做只会动摇军心，就不怕我上表弹劾吗？他们触犯军纪，我以军法处置，我有何罪之有？万将军大权在握，但我还是得提醒一句：你为立威一口气杀了20余人，军纪严明之余，也得罪多方势力，之后在朝堂上恐怕难以立足。只要能铲除逆贼，后果我万某在所不惜。肃清军纪，用杀人来肃清军纪，简直是饮鸩止渴。虽暂时看着有效，但终究不会是陈文德的对手。你若不信，便等着瞧吧。话不投机半句多，监军请吧。再提醒万将军一句，战事已经焦灼了一段时日，我方将士也阵亡不少，留给你的时间不多了。乔战鼓，我亲自上场。是你！温将军，敌将无能，唯死3军呐！再多人马在你麾下，都是废物一群。
你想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，你会不知道吗？别吵。你这胳膊怎么了？让人砍了？不小心中了一箭。伤得重不重？你都久经沙场了，怎么会疏于防范呢？而且你是主帅，怎么还要亲自上阵？当真是不要命了。这一箭是你心上人射的。你不是心心念念你的心上人吗？这对你来说算不算是个好消息啊？你会不会说人话啊？谁还念着你受伤不成？这次战况到底如何？怎么连你都伤了？我要是败了，你是不是会回到万家贵的身边？我跟你说正经的，你还在没完没了的吃醋，你是醋王啊！我说的没错呀，我在你们心中就是棒打鸳鸯的恶人。我要是败了，你们就可以名正言顺的重归于好。万家贵若是败了，顶多降罪撤职，可你若是败了，是要掉脑袋的。这么没自信，还打个什么劲？这么没自信，还打个什么劲儿？这话不错呀，我爱听。这句话是金句，就应该抄他个千百遍，给那些刺史们都瞧瞧。你说的对，我要是败了，是要掉脑袋的。今日虽然中了一箭，但我军大获全胜，而万家贵溃不成军，也算是痛快。也不知道朝廷军那边如何，这都是娘生父母养的，一场交战下来，不知道要有多少条人命。都是娘生父母养的，却不得不自相残杀。不过万家贵本人没什么事儿，一个玉面将军，擦破点皮，你们都会心疼的滋哇乱叫的。哼！不过这次就算不死，也会脱层皮的。接连吃了败仗，会被问责。钟玉琪刻薄寡恩之人，怎么能给他好果子吃呢？哎，好了，喝口水去。成日给我脸色看，我是怎么得罪他了？真是怪了，我根本就不怕他，怎么现在一吵起来，心里却有点难受？大人，这次万将军一展神勇，居然伤了陈文德，看来胜利指日可待。大人，那不一定，恐未必能如你所愿。如今大军士气低落，也一直落败，储备粮草也愈发短缺，再这么耗下去，必败无疑。何出此言？王毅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快立冬了。这么长时间还没消息，真是天不助我。什么消息？天助我也！这仗我们赢定了。哦，是相爷另有部署吗？将军，你已经1天没有吃东西了，吃不下。朝廷飞鸽传书过来，说我屡战屡败，耗损兵力。再这样下去，恐怕凶多吉少。将军，那位吴监军又来了。
不见。我有办法帮你对付陈文德。监军不知非起莫入的道理吗？都火烧眉毛了，将军还有闲心在这里挑刺？看来这一仗还是没有打掉你的锐气。深夜前来，就是来嘲笑奚落我的战败？当然不是。那你意欲何为？天机不可泄露，不过这几日便会有动静了。到时还烦请将军带领10万大军听我指挥。你如果不把事情说清楚，我不可能配合。这是吴家的机密，不便告诉外人。你怕死吗？怕。你若是继续这样隐匿不报，论军法，我可以将你当场斩首。但我更怕吴家的家规。我不管你们吴家有什么阴谋诡计，但你给我记住，这10万大军是为了讨伐叛逆而来，不是你们吴家搞阴谋的工具。若是让我发现你暗中筹划布局，不利朝廷与百姓之事，即便将来我会受到责罚，也要将你当场斩首。将军的话，我记下了。小李，送客。接下来的事情，万将军便拭目以待吧。派人盯紧他，我要看看吴家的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是。怎么样？万家贵不肯配合，那可怎么办？这军中除了龙象军，还有各州人马。万一万家贵不配合，到时候仗打赢了，这铁矿该如何收归于侯爷麾下？我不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。他不肯配合，便只能退位让贤了。他可是将军，比将军大的官多了去了，再不行，还有圣上出马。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？承认给我脸色看。将军。小吴，我去就回。你把这些文书全部都检查一遍，要是没有什么疏漏，就发下去。是。夫人，这几日将军的心情都不太好，你可知是为何？他又生我的气了，难怪这几日冷冰冰的。将军对您的心意，想必夫人也看得出来。就算是块石头也该捂热了，更何况是人心呢？夫人若是一时还不能接受他，便也罢了，为何要反复与将军置气呢？他为何生气，我怎么知道？不过你们将军就是喜怒难测、阴晴不定的，这也怪我啊。将军对你是一心一意的，可夫人的心思和情意，
将军却感受不到，难免会心情不定。那你的意思是，他在意我心里喜欢的到底是谁？属下胡言乱语，夫人听听便罢了。属下已经看完了，还有公事要办，告辞。哎，遮遮掩掩的做什么？难道还让我去猜？难道这个陈文德喝干醋，还越喝越认真了？来，喝口水。将军，哎，坐。将军，病倒的将士们都是脸色发青，浑身无力，不时伴有惊厥抽搐，身体发热，但又不像是感染风寒。他们这样有多久了？已经有3日了，军医也来过，但也说不出什么病。3日之前发病，有多少人有这样的症状？3日前只有5人，但到目前也有30多人了。这几个兄弟都是新得的病。30多人。陈林，去把全城的大夫都给我请过来。遵命，快去。都坐下，都坐下。谢大人。也不知道万家贵到底怎么样了。陈文德平日里趾高气扬的样子，若真是重伤了万家贵，肯定会得意洋洋的回来说起。既然他没提，那应该是平安无事了。我一身雪，而你却小有春风一碰，惹得那桃花开得汹涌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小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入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，愿化作一碗汤，能明辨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香，好不了让人难忘，红豆陌生岁月上，余生无恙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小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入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，愿化